我出门总是带着屋子。啊！戒酒从今往后，狐朋狗靠边走。谁在喝酒？谁是狗？好，哎，先喝碗养生汤吧。炸！杨少宇，怎么还整装管了你？滚！为什么会这样？还不是来喝汤的吗？没事，粉海，一点小声而已。我们继续。只要我手机关机，就没人找我喝酒。对哦，泽凯，你妈的鞋带疼。哎，来，我感谢在座的各位啊，血龙剑锋。你悄悄划过天边。啊！怎么又是这样？算了，放弃吧，泽凯，不可能只有人类可以成功戒酒了。闭嘴！只要把我自己锁下，就不可能出去喝酒。泽凯，你太聪明了吧！来，先喝杯酸奶养胃吧。亲爱的，喝那么多天了嘛，不是？我这俩当王者，滚！我操！暑假作业，我们一个字没有动，明天就要开学了，那怎么办？明天早上之前，我把一起把作业做完，你们先写。有，这笔记数吗？我他妈笔呢？如果感到悲伤 ，What？ 地上，下。不可以躲了，快速哪有能躲的？快速号就不可以躲，那我反弹可以了吗？怎么可以反弹？快速不可以反弹的。然后不跟你玩了。啊、这是干嘛？我都要撒水了。哎，这还为什么我当怪兽，你当超人？别生气了，你把作业写了吧。好，一次性把它写完。哎，我有个硬币啊。这条消息我都不可能写得完的。别灰心，泽凯，来喝杯咖啡，我们通宵写。可以。亲爱的，炸！来，这款什么鼠标？咱们今晚通宵打游戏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微信早睡早起，拒绝熬夜，生活作息。好，晚安，王博。晚安，泽凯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啊，这个你们要。我出门总是快点上号啊！今晚我上连的人头，装也死你，等这地步，快点上啊！都没集中用户。泽凯，才凌晨三点，还有时间睡。对啊，走。你赶紧睡觉吧。晚安，泽凯。哎，昨天现在在哪？哦，在我这。这样好啊，不回首啊，666！哎呀，又输了。为什么早睡这么难呢、啊？放弃吧，泽凯，你看外面天都亮了。行了，吃个早餐吧，你的豆浆。我真的烦死了。炸！泽凯，你外卖还煮到了？外卖是不一样的东西，以后不准叫。是你自己叫的。闭嘴！以后自己做菜，拒绝外卖。好，我有这么棒的厨具，为什么还要叫外卖啊？我天天毛病，你看冰箱怎么吃的？炸！吃外卖了。快乐去吧。哎、怎么又吃上了外卖？没事，泽凯，晚饭我们自己做。上面两个蒜，这些两个葱，感觉大功告成了。都是外卖吗？我为什么就离不开外卖？算了，泽凯，放心吧，不会有人真的会自己做饭吃了。哎，先准备养生茶，去去火吧。亲爱的，我这辈子再忙拿十块地，我是你儿子。哎呦，泽凯，辛苦你了，辛苦你了，给你冲了冰红茶，直接数吧。算你还有良心了。哎，我喝你那杯。没有，不都一样的吗？拿来吧你，有种干了他，走。泽凯，我刚泡的火鸡面，挑战一下。火鸡面？对，不过如此嘛，一点都不辣。嗯，哦，哎，好了，啊，这，啊，快点睡，不行了，哥，啊，不行，爸爸，快打电话来。谁让你吃火鸡面的？啊，点辣单要喝牛奶啊。看那么难受的样子，都心疼了。爸爸，你真的爱我？你谁在唱歌？这个帅声，温暖。嗨，贝，打住啊！从今天开始，我不可能再给你出去喝酒了。我健身，自律。
你当我是什么人啊？我怎么会带出去喝酒呢？我是给你囤了个蛋白粉，让你们好好健身。你还是这么贴心啊。哎，这是干什么呀？我怎么会害你呢？我就是试试看，这可不可以点燃而已嘛。哎呀，蛋白粉怎么会可以点燃呢？哎，喝杯纯牛奶吧。橙汁，人参汤。还等什么呢？跑吧。一转眼大学四年就过去了，想当年为了帮你追女孩费尽了心思，是啊，最后都成了你的女朋友。西，这四年都想把你灌醉，却没有成功过一次。如果你给我倒了90度以下的话，还是考虑会合。那是我大学最美好的回忆啊。你大爷，现在没有酒，咱们就以茶代酒吧。好，来干杯。可爱，我还是喝这个吧。小孩，这个你们要记得吃。这也可以啊。哎，这算什么，都是些美。工作辛苦了，泽凯，喝杯水吧。谢谢你，文博。不能喝，别喝，别喝，别喝。哎，起床了，喝杯水。看你别这么敏感，我总不可能每次都整你吧。那是啥呢？豆角条。买早餐你不给我买的吗？那大家等一下。哇哦。怎么又拉稀？知道啊。没水了，不过水没水。哎，要不早点说，我都来洗碗了。你看，快！啊，对，我还没可乐，我可乐哪里？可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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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乐。子凯，听说可乐可以冲下水道哎。哎，你怎么不早说你要喝？哎呀，你看这，哎呀，你我尿了，好苦，哎，好苦，好苦，啊！我不行，子凯，我这里还有最后一杯水，拿着。那我喝了，你怎么办？别管那么多了，先脱掉要紧。我没关系的。真的爱我？我再喝酒了，好难受。你说你何必呢？一点都不懂得照顾自己的身体。行了，我给你冲了杯蜂蜜水，喝吧。谢谢。泽凯，你放心的去吧，我会料理好你的后事的。我只是感冒而已。够了，泽凯，什么都不要再说了。我给你冲了感冒冲剂，趁热喝吧。还是你关心我？废话，我们可是兄弟啊，好兄弟啊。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，泽凯？你怎么了？他应该是中暑了。你走开！不行，快把我泡好的盐水拿过来。哦，好。哦，啊 ？What？